传说他们就在你我身边的办公室里。他们虽然出身底层，来自人民，几十年的官宦生涯，威逼万家的是人民，但是胆子高过国法，也没有办法，只能违法执法办法，才符合章法。上访的人民群众都是劳苦大众，遭受了无法解决问题的群众，信法局的酷吏也只是党国的奴隶，只能把良心揣在骨袋里做一个工具。中国21世纪法治还不如满洲里，上逼着动火笔将蒋万死无葬身之地。乌鸦三语，酷吏。嗨，朋友你好，我是乌鸦三语。2021年1月20号，有一段匿名的举报录音被爆出。根据举报人的描述，这段录音呢是来自于呼伦贝尔市的原信访局的局长、现任司法局局长的董世明，在2019年8月19号举办的呼伦贝尔林草局信访维稳会上发表了一段言论。下面我把重要的内容节选了一段让大家听一下，完整的视频录音我将放在整个视频的最后，如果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自己到最后边去听。有些地方公安不为成功找办法，专为他们失败找理由。有岁数大的不能打，这个糖尿病的、高血压的、孕妇等等不能打。我告诉你，必须打。死了我不能（括号）不能让他死在监狱，那死在监狱他妈事儿也老大了。后来我告诉他常识堂，他四个大夫8个护士给我看了10天，必须为这些人拘，这么拘的。拘了10天之后，都写了一个保证书、悔过书，效果非常好。一必须打，第二不能死监狱里。那死监狱里，那你得考虑公安呢。公安本身就怕这个事儿，你完了你最后他妈又死在这儿，这很麻烦，很麻烦。所以我们呢就是你相互配合、密切配合，这非常重要。在呼伦贝尔市司法局的官方网站上边，我们可以看到关于董世明的履历。在1986年，董世明是畜牧兽医专业毕业，一路从一个中专的教师，再到这个学校的团委书记，进入政府工作以后从乡镇企业局的副局长开始，也算是一步一脚印的，真正的从基层爬起来的一个中高层的官员。到2001年的时候，他当上了农业畜牧水利局的副局长。在随后的几年当中，他陆续当上了鄂尔古纳市的市委副秘书长、秘书长以及市委办公室主任，一直当到了副市长和市委副书记。乌鸦三语并不鼓励大家去捏着他兽医的这个出身不放，而且用他这样的背景去对他的工作能力进行质疑，因为出身并不代表一切，他在后天可以学习的嘛，对不对？客观的说，不管说中国共产党主导的这个社会主义中国，它有多少的不如意的地方，但是有一点是可以拿到台面上来表扬他的，那就是像这样一个来自于底层的人民，他有机会通过他自己的努力一步一步的往上晋升，并且最终成为一个中高层的官员。他并不需要说你一定要是清华北大人民大学毕业，大家看，哪怕是一个中专毕业学兽医专业的人，他同样可以当上市委副书记。所以说这一点的制度它是很可爱的，它让底层的人民有了往上晋升的通道。当这些底层的民众掌握了权力以后，他们能更深刻地了解底层民众的需要，并且为他们说话，为他们制定政策，为他们服务。这样的官员提拔制度它是先进的，并且它是很有前瞻性的。但是在我们身边能够看到的这些种种的案例来说，出身的卑微它并不能让这个官员更好的去为民众去考虑，为底层民众谋福利。这是为什么呢？根本的原因还就是权力是被共产党所把持的，他们害怕权力从自己手中溜走。自从中共建政以来，不管那个人民代表大会表演的再漂亮，权力哪怕一天都没有回到过人民的手里边过。正因为他们要抓住权力不放，但是他们自己所制定出来的法律，权力是属于人民的。这样的矛盾如何解决呢？那只有共产党凌驾于法律之上，法律由他们来说了算，那么他们就可以永久的获得权利，并且不会受到任何人的挑战。在董世明这个事情里边，大家看，像这样一个从基层里边走出来的官员，为什么会说出这样的话呢？在他的眼中，一个人民，一个公民，他和一个监狱里边的管制对象没有任何的区别。因为在中共官员的眼睛里边，人民是被视为敌人的，是被视为麻烦制造者的。他们为官的唯一准则就是为上级负责，且只对上级负责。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在中共这样的一个集权体制里边，他的上级领导可以决定他的一切，可以完全的对他整个职业生涯进行支配。这是一种权力集中式的金字塔式的官僚制度，他无需向人民负责，他只需向他的上级领导负责。
因为那个看似美好的人民代表大会制度，它其实上只是走一个过场，在演一出戏。那个看似完整的法律体系，其实只是对人民的治理有作用。对于官员的治理，它其实上是游离在法律体系之外的。像董世明这样的案例里边，他在中共的官员里边这样的思维、这样的思考方式，它是一种常态化的，它并不出格。但是如果想要打压一个官员的时候，把这些东西拿到台面上来，只要在媒体下一曝光，那么这个被曝光的官员他就是罪该万死。所有的问题都出在共产党整个制度上边，而不是出在某一个官员上边。看董世明的履历，我相信他不是一个坏人，因为能从基层这样一步一步走上来的人，他比起那些什么二代来说，那不知道要付出多少倍的努力。当然这只是一方面，像董世明现在呢是主管司法，他是司法局的局长。对于一个司法局局长可以说出把他打死我负责这样的话，那大家品一品，中国还有法律吗？司法局是干什么的？它就是主管本辖区的地方性法律的起草与出台，并且还要分管本地区律师的职业资格。一个可以漠视人民生命的司法局局长，而且这样的局长在1年前他是信访局的局长。那么大家对中国共产党的这个官员制度是不是毛骨悚然？信访局它本应该是去帮助人民解决一些没有办法通过法律手段来解决的问题，并且大多数都是民告官的问题。我不明白中国的这个信访制度有那么难做吗？为什么要以打压为主要手段呢？你不会以安抚为主要手段吗？换个角度来说，即便是你解决不了这些群众的问题，那么你可以换一个手段，换一种思维，对不对？如果我解决不掉，那么我就好吃好喝招待你，我外聘一个服务公司，专门来做接待，专门给你老百姓来骂，这个很难吗？你骂累了，我给你添茶添咖啡；你骂饿了，我让你去职工食堂给你免费打饭吃。你今天骂不爽，你明天接着来骂，我这边养的这些人就是伺候你们的。你看老百姓骂爽了，他也就算了嘛，对不对？你去搞硬的，把人家抓起来拘留起来，写保证书，拘留几次没用的话，还要找机会去给人家判刑，给人家罗织罪名，什么妨碍公务，什么寻衅滋事，搞进去让人家坐冤狱，一坐就是2年3年，一放出来以后呢，立刻就变成一个随时可能报复社会的定时炸弹。那大家说共产党这样的社会治理水平，他是不是跟傻一模一样？那他不倒台，谁会倒台呢？好了，本期节目就说到这里，朋友们，下期再见。咱们信访局给市民局长发表重要意见。我们搞这个法制学院，一般很少再去厂房了，很少，是吧？我们比如说第1年做了100例，可能得90例以上了，咱不去了，这你稀说话吧。所以思想疏导也非常重要，是吧？这个3个坚决不允许说清楚：一，坚决不允许到非法地区，你看党政楼前、天安门、府右街，是吧？外环领事馆，这领导驻地，这都不行。再一个，坚决不允许越级法和行政非法。再一个，坚决不允许呢组织串联煽动。你不要以为自己做的很高明，那电话录音、短信一留存、微信一截图都出来了，是吧？到时候把证据拿来，他就马上，那就后悔晚意啊，是吧？我们判刑这些最后都是很软的，就是一抓出来也没多大能耐，开始蹦挺欢，越人多越蹦得欢，最后一监狱啊，非常老实。你要长得什么打击，这蔡局长知道。有些地方公安不为成功找办法，专为他们失败找理由。有岁数大的不能打，这个糖尿病的、高血压的、孕妇等等不能打。我告诉你，必须打。死了我不能（括号）不能让他死在监狱，那死在监狱他妈事儿也老大了。后来我告诉他常务市长，派4个大夫8个护士给我看了10天，必须为这些人拘。这么拘的，拘了10天之后都写了一个保证书、悔过书，效果非常好。一，必须打；第二，不能死在监狱里。那死在监狱里，那你得考虑公安呢。公安本身就怕这个事儿，你完了，你最后他妈又死在这儿，这很麻烦，很麻烦。所以我们呢，就是你相互配合、密切配合，这非常重要。第5啊，就中联办要求啊，9月1日到10月10日40天为敏感时段要做好稳控，这个家里的稳控、中途的查控、驻京的管控，这个3大环节环环相扣、紧密相连。
有事呢，要特别20人以上去地访的，蒙市级主管蒙市长必须亲自去地访。那市级领导一去，可能我们相应责任单位也得去，要迅速有事呢，要这个积极处置，确保呢不发生大规模群体访和个人极端的这个事件。第6个就是还是要坚持以人民为中心呢，做好我们当前的信访工作。就是就业这块，我们是这样的，就业啊，乃民生之根本。讲政治讲大局啊，真为邻居百姓啊做好事办实事，它不是必须的。领导们同志们都说了，但是可以从讲感情，从这个我们这个收买人心各方面吧，我们可以做，就怎么做？少搞行政承诺，多搞信息提供。这条重要。这逢近必考试信息，我们举个例子，这个长城外扣这个老王就是那铺地砖的，老两口1年20万，这些年不蔫了。我说给我家铺个地砖求求，不行，1个月内没时间，1个月20万呢。按老王的整法，10年后他保证成100万富翁；按照展览户的整法，10年后家破人亡。所以这个一定要讲清楚。但是我们怎么做呢？我们开发一些就业岗位，利用好离上离下资源，特色景区景点的打造，这个扩大这个就业岗位，这个比如说这个育苗啊、管护啊、这个抚育啊等等，特别是要和就业部门密切配合，提供就业信息。刚才说了，就业信息很多啊，端大桥7000。开那个货车8500顾不着那个司机，是吧？说那月嫂9天，是不是？哎，这些信息呢要提供。有人没事干，有事没人干，人间正道上人家走正道，干正事儿，太需要人了，是吧？你就业信息不就需要人才吗？你干吧，你没有别的，我就提供这信息，提供这些服务，少搞行政承诺，多搞信息提供。那就这个有了岗位之后，公开透明、公平公正。你别这个七大国八大姨沾亲带故，这肯定有这事儿。就说以前有这事儿，不是你们几个干的，但以前干了才引起这些攀比吗？明明禁止光干的，又整了400-500人，然后他怎么那个领导家亲戚，那个领导亲戚，那我这咋不行呢？他才专干，我这本子，你看这我街坊当中都见过这些人，所以这不就攀比吗？所以我们以后真得注意这些问题。刚才咱们这个寿海书记讲的非常到位，非常得体，我们觉得这个还真有意义。